可以打印第十个人哎、欸。可是我觉得我九个人生活的好好的，为什么我要打印第十个人？没有第十张椅子放不下去了，我不想打印第十个人。可以不要，你不要再来了。我连按都不想按了，之后再说啦，之后等我有人不幸去世了，有没有？他不想活了，我就让你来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限电了，为什么？是因为没有亲吗？没有亲，制造的亲不够多，所以限电了、欸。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你不抽亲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呦，管道全部都往这边走嘞、欸！哎，这不对！拆掉！这不对，这出事了！哎、欸，这里的管线塞住了，又塞住了，它不会好好的往前走了。我的管线设计大失败了，是不是因为这里？这里连起来的关系，怎么会这样？管线大失败，有两个进气阀，所以导致互冲。我刚刚因为真的怕到了，所以我把这一条管线，因为有两个进气孔。所以两个管线会互冲，它就冲在一起，导致整条管线塞住，就卡在这里。所以我把这一个管线拆掉，把它改到下面，出口就直接在下面了，好不好？又近又方便，这样子直接排气，氧气吸进来就排，吸进来就排。秋风在这边盖医疗室，哎呦，这个盖偏了。来恢复你们的健康，有没有？你不想睡床，还可以睡医疗室。哇，这听起来有点狂哦。睡医疗室好像也不错。哎，医疗室加16哎，医疗室装饰加16哎，那感觉好像蛮强的。医疗室你的威力这么强大哦。这个净化水源的盖好好久了，我刚才忙着处理其他东西都没有管它、欸，太对不起你了，对不起。把电线接好，液体管线，所以这个要脏的液体要流进来，脏的液体流进来，干净的流出去。好了，完成了，这个液体管线配置完成。脏的流进来，干净的流出去。Perfect。我等这两颗，他们都还在生长。我是不是应该要这个有空是不是要拆掉啊？改建其他作物啊？取消啊？先拔除好了，拔除，欸，电路又过载了、欸，这里是哪里？我看一下好不好？我到底怎么设计的？我看一下，我把医疗设备一个接得上面，两个接得下面，所以下面的过载，所以我应该要一个转换到这边。哇，这个电力真麻烦哎、欸！我干脆用变压器好了啦，不要让你在那边电力负载的。我在那边盖一个变压器。秋风又再次改革电力设施了，这次的电力设施改革分成三段，三个发电机就分成三组，那应该不会过负载了吧？第一组就是氢气发电的嘛，供应那个室内区。第二组就是这一组，有没有？我已经把这里拆开来了，还用变压器，就是为了怕它电线负载。供应的是氢气发电这一组，有没有？然后加一个医疗室，加一个抽水马达。我觉得
这个应该要边来这边，应该要过来，不应该要。好，我等一下把它改过来好不好？然后还有这个，第三个是这里，就是有冲水帮浦加那个养那个应该叫做食物制造，那个和抽水马达进水器，哎、欸，已经开始进水嘞、欸，在我改革的途中，想不到已经开始进水了，净化水源。我分成三段之后，我发现这个发电机撑不住这些。这么多设施哎、欸，嗯，那我把这里连起来好了，撑不住之后只好连起来。它从这个交流电这边连出来，这样应该可以撑得住。我的电力又改革了，每次控制这些电力都控制到我的头有点痛。现在改革就是把所有的医疗设施，反正只要在室内的这一块区域。中间区域全部都归这个氢气发电，不是那个中央住宅区的全部都归下面的蓝那个火力发电、煤炭发电。那把这一段打通，不过这一段因为有交流电出去，所以应该比较不会过负载，应该啦，我只能这么希望了。先这样子好不好？我是不是应该去寻找替代能源呢？电力，还有一个天然气发电我没有用到啊！天然气，哪里有天然气啊？哎，等一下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哎，天然气喷泉，天助我也！有一个天然气喷泉在这哎，哇哦！来来来，开挖咯！啊，开挖咯！再盖一个交流电变压器，把这里的电，等一下这一段会拆掉，经由下面之后，变压器再送出去，不要让它直接输送出去了，不要输送没有变过电的电压，让它过负载。我的电力从这边输送出来，然后经过交流电供应的这些杂七杂八的东西，这个也是。不过这个的电池可能是因为没有经过的关系吗？所以没有产量，还是因为生产完就消耗掉，所以也保存不了。哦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这样还过载？哎哎哎，我都已经处理过了、欸。你这过载没天良哦！你是不是写错了？我让你修完一次。如果还有过载，我就不承认哦。我让你修一次。哎，有人压力过大了。你们怎么了？压力过大，缺乏装饰、闭气、肮脏、脚疼、睡不好。哎，奇怪，我不是有这个医疗室吗？啊，这个也要指定哦。我的天哪，这样这个要指定九个人就要盖九间呢、欸，一个医疗室要240瓦哎、欸，很吃电的、欸、各位。看来我这个天然气发电势在必行，不然整个帝国要瓦解了，光缺电。就足以令我致命啊，帝国要瓦解了。我觉得我还没有挖到天然气之前，我可能就会因为大家压力过大不爽。你们压力为什么过大？闭气中，手脏脚疼，肮脏。所以我应该要多盖一点浴室，然后多一点。多让你们呼吸一点，对不对？我的氧气好像一直不是很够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有严重的问题哦。秋风寝室要扩建了，秋风打算把这个寝室扩建出去，可是这个管线都在这里，好丑，好丑，真的好丑哦。
我打算把那个寝室扩建到这里，然后这样子会有多余的空间可以放医疗室，床旁边就放医疗室，一个人配一个医疗室。我的复制人压力越来越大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很快就要 game over 了。不管了啦，下一集应该可以挖到这个天然喷泉，应该可以改善整体环境吧，有不一样的能源，应该会对我们的帝国，我们的殖民哈密瓜星有不一样的改善吧。我们今天先到这边了，下次再会，拜拜喽。